哎，你好，你的那个机车用的那个喇叭哈，就是你这是昨天订的，我已经帮你做好了。那就是像你在卖场上面看到的，就是有分 Type A、Type B 嘛，啊，你说要做有一个按键可以按的嘛，就像影片那样子哦。卖场你可以看到有影片哦。那我现在是把这个电源这边这个是这个电源线哦，我现在已经帮你接。我已经是接到那个12伏的电源了啊，这个电源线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哦，红色接正，黑色接负，不要接反的哦。这个是插喇叭，喇叭的线就是就是工厂它出来的喇叭的线就是这么长哦，我把它改成这个接头哦。这个等一下要测量音量的大小这边有一个，我这边有接一个喇叭按键哦，这个按键。我是自己找我自己有的按键，那你可以换成你自己，就是只要是无段开关就可以了，就像喇叭那一种按键啊，按就是播放一次，按就是播放一次这里还有一个切换开关，这个切换开关就是用来选择声音的。我在那个资讯里面有讲说，就是选择2种声音，一种反正那个声音等一下你听就知道了这个一定是要在开这个。在使用当中不能切换，就是说它在电源打开之前就先要切换电源开了之后它就已经选定了所以这个一定是电源开启之前就要切换好，那这个我现在电已经开了所以说现在这个按键我按你看。其实声音蛮大声的，120几分贝蛮大声的这个只要按就会播放一次你也可以连按它，就是声音还没播完，它又从头开始播你看。好，那我现在把电关掉，这个再切换另外一种声音切换。电关掉切才有作用现在电在打接电现在已经切换了再换按一下就咯哒咯哒讲2次大概就这样子就记得这个电源线比较重要，电源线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个按键你可以换成你自己的按键你看你自己去买什么按键这个按键就是直接按键的意思就是这按键的接按键这2条线就接到你买的按键，应该大部分按键都是2只脚你就接到2只脚它就按下去，它就会通一次，这2条线短路一次，它就会播放一次声音就这样。